Basic 的语法。对，它是属于 Indo-Basic 的语法。好，那这个语法也非常简单。我们这台车它的应用也跟我们圆盘车是一样的，2个马达3个红外线，但是它多了一些东西，就是风鸣器跟 LED 灯。所以说我们可以做一些其他的一些练习。好，那老师可以看一下我们这台车的介绍哦。它本身呢，我们这个红蚂蚁机器人呢，它是属于一个比较经济型的一个可程式化自走车。它程式不难，而且我们有完整的范例程式跟教学的部分。那这个使用方式，如果学生是以比较初学者的学生，刚学程式语言的，我们可以教他写所谓的 Basic 语言。它比较简单。那这个学完之后，可以再搭配我们细语言的部分。其实学生在进入的时候，他只是换一个想法，换一个观念而已，并不会差太多。好，那这里面呢，它本身其实也有搭配它的一些接角。我待会会开一个图给老师看一下，会跟老师讲说它的接角是哪边。那这个它本身在使用的时候，其实已经许多大专院校的老师他们其实都有买这个大概20几套，配合一些课程下去做上课。像比较近的有像建国科技大学，他们其实有购买做一些请一些高中生到学校来上课，或者说在园林那边有一个大庆的高中，他们其实有所谓的这个课程，专门学习我们红蚂蚁这套机器人。它其实学习起来非常的简单。那它本身的配备也很简单就是我们基本的主控板，就是单板电脑部分。我待会这边有一个车子我可以传下去给老师看一下我们这台红蚂蚁的车子。老师可以仔细看一下它的部分，我待会传下去给老师看它本身呢，它也是一个8位元机片，那也有含所谓的 USB 的一个传输所以老师也不用担心它传输还需要另外购买烧录器之类的部分。好，那本身是内建有红外线感测它的红外线感测跟我们的圆盘车比较不一样我们圆盘车使用的 TCRT5000是属于一个比较高阶一点的红外线侦测。那另外这个红外线侦测它是属于比较简易型的。单纯的发射跟接收的一个电气体的部分，不是2极体的部分。那老师大家可以看一下。那本身老师可以看一下这台车子轮胎跟马达是其实跟我们圆盘车是一模一样的，工作电压以及扭力、齿轮比都是一模一样的，都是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那另外它本身呢有含2个按钮开关，所以说我们可以通过按钮开关去做我们的程式控制。你想要去动缩我们的一个那操作动作1跟动作2其实都可以的那另外还有2颗 LED 灯可以去做一个指示的动作。好，那我们其他也有风鸣器可以做一个警示，或者说做一个感测侦测。其实这风鸣器很好玩我之前在外面有在高中上课的时候，有学生他们非常认真，他们把宫崎骏的那个风之谷的音乐真的编出来了，我觉得他们非常的厉害真的非常的厉害。好，那另外呢，它前面这里有 GPIO 脚位有8个，老师可以看一下在这里有脚位有8个，包含5伏特以及177的地方可以去做应用。所以说我们除了这些它预设的脚位以外，我们还有其他的脚位可以去做我们的感测器的接续。老师可能要外挂一些火焰感测器，它其实也是可以的，可以去侦测这些数值进来的。好，那这是我们的一些应用以及它的练习程式我待会会把这个车子拉下去，老师可以看一下会传下去，可以看一下我们这车子的部分我再去拿个几台车让老师看一下，它车子跟我们圆盘车差异在哪边我发现其中有一台车它上面是有蓝牙模组的因为我们这台车跟我们圆盘车其实呢都是可以用蓝牙模组去控制它的它也有它非常简单的控制程式老师都可以看一下这车子的部分稍微往后传可以稍微看一下。那我们这个程式我待会可以跟老师看一下，说它的程式界面大概是怎么样的因为这一台车呢，它本身也是我们台湾自主开发的，所以说我们在语言的方面程式的界面都是繁体中文的，它的说明也都是繁体中文，所以老师不用担心说对学生教这些程式语言，学生他看不懂的情况发生其实他是不会的。好，那老师在传阅的时候呢，我稍微来看一下程式
师可以看一下前面这边这个头部的部分哈，这程式非常简单。好，老师应该知道我们在学 Arduino 的时候，我们透过开启 LED 灯的方式，就是要设定它是属于 digital 还是 analog 的方式，好，输还是类比方式去做输出哈。那我们这边不用，这边很简单。我们如果要单纯一个 LED 灯亮起来呢，我们其实只需要做一个 high 的讯号给它，告诉它说我 LED 灯是第几只角位，这样就好了，它的灯就亮起来了。好，所以说如果学生对程式语言比较排斥的呢，老师可以试试看手这一套系统哦，它非常的简单。好，所以说如果老师要教学也可以使用它。那另外它的一个优点，除了程式简单以外呢，它有一个好的地方就是这个所谓的求助。哦，各位老师应该都知道，我们使用的程式语言多数都是外国开发的。那它所谓的帮助的地方，通常都是英文的部分。那我们的好处在于说，哈，它的这些帮助的地方呢，全都是属于中文的方式，因为我们台湾自主开发的。好，那老师可以看一下哦，我们这里像是我刚刚所使用的 high 的地方，我们可以点进来。老师对于说有上一些基本的电路的一些教学，好，他有告诉你说这个语法的用法是什么。那它原理是什么情况？它告诉你说 ，LED 呢，它里面有透过电阻跟你的拼角做连接，那它是怎么样去执行的？它会告诉你说它原理是什么。好，那老师可以通过这种方式跟学生做一个教学，说我 LED 是怎么点亮的，那程式里面怎么做动作的？那动作完成之后呢，这个角位又是使用多少定压阻位，让我们灯去做亮起来的动作。好，以及我们这里好，老师可以看一下，我们这里有范例程式。当老师讲解完之后呢，可以通过这个范例程式去做一个好很简易的告诉同学说，我怎么样去做一个设定，程式怎么样去做一个书写，好，这样学生去做接受度会非常的高哦。因为我在教学的时候，其实学生对这一套系统，好这一套软体，他们的接受度非常的高，也没有说我看不懂这种情况发生哦，它其实非常简单。好，这是我们 LED 的应用。那如果老师有对一些其他基本的以符的语法不了解的，其实也可以透过它的方式哈，它会告诉你说这个语法在做什么样的动作，好，那程式可以怎么样的书写，好，那它也有其他的一些叙述的方式哈，告诉你说它透过开始之后，透过以符的判断 yes or no 去执行程式的方式哈，这非常的多，好，非常多的使用方式，然后以及它下面有一个范例程式的应用。所以说，老师在这边使用呢，也不用担心说不了解它的使用方法。好，那另外呢，我们在这一套软体呢，也搭配我们的教学平台。老师应该知道，我们前面手上的教学平台是属于我们 Arduino 的方式的。那其实我们可以把上面控制板呢换成我们 Basic 的控制板哈。老师可以看一下投影机下面那边那个海报。